食物要怎么样的去烹调，它来可以保持它的，因为食物本身它就有它的香气。你如果食物好与不好的话，其实你吃原子不需要加任何东西是最好的。所以我们做了这个蒸鲜锅，这蒸鲜锅它的原理就是用高温高压快速的蒸汽，在你食物放下去的时候，它由四面八方把你裹住裹起来，然后再而且用直接用这个蒸汽跟你的食物做热交换，然后它就自然熟了。那个我们用高压快速蒸汽的时候，然后直接把它热做热交换，然后做热交换的话速度一定要快。像在传统的话，有很多的这个蒸炉，它就一层一层一层，因为它一个水它要烧了一锅的水，慢慢烧了20分钟，然后就放下去，然后它那个压力不足，就慢慢的蒸到后面所有的菜里面的芬芳的那个孢子都破裂掉，都营养也流失了，味道也不好了，所以到后面的话菜都变黄了，东西那个好几层的东西都混在一起了，这都不好。怎么样能快速可能马上的稍微保持它的新鲜，保持它的原味，这就是我们必须要去做的。我们是直接从加热器直接就喷到食物上面，所以我们不需要用到这个锅子去加热，我们不需要再用那个水再透过这些的热损耗，所以我们可以做到1300瓦的时候就可以快速的把食物最直接最快速的蒸熟，缩短这个烹调的时间，而且用很低的功率，不到一半的功率，1300瓦不用到2500瓦。别你可能煮一个菜要10分钟，我就3到5分钟我就搞定了。操作上面我们还有另外有一个，就是要简单，要直觉，要让消费者不要很复杂去弄一个好像在操作一台大机器一个程式要去设定或那些。所以你只要电源一打开，接下来食物放进去了以后，然后只要设定大约个2分钟3分钟点一个大火，即使你不点它会自动也几秒钟又知道跳大火。我们可以看到说我们的这一部蒸鲜锅，它15秒钟在第一次使用的时候，15秒钟就可以快速产生的高压的快速的蒸汽，然后直接把这个食物啊在2分钟3分钟，然后等3分钟过后以后，它会自动跳保温。保温的时候，我们 standby 只要差不多700瓦、800瓦，所以在这个省电节能，这是非常省电节能的。你看在几秒钟的时间的话，它就已经有这个蒸汽，哦，都已经冒出来了。哦，那我们通常的话，有时候这个蒸汽火锅的大家知道一个，就是放一些的米，不需要放水。你放下去的时候，当食物的蒸它做热交换了以后，它就会滴下去，把那个汤汁会滴下去。滴下去了以后，它这个下层的这个锅是收集了汤汁的以后，它会慢慢变成一锅粥。哦，很多的厂商他不知道什么叫蒸汽火锅。蒸汽火锅最大的跟传统的这些的蒸锅蒸炉最大的不一样的就是这个，它一定要有这样子的一个高压快速的蒸汽，让它一直提供源源不断的热气，才能把所有的食物给把它裹住包装，快速的做热交换。所以没有这样的高压快速蒸汽可以像喷到像天花板这样的力量的时候，都不能称为这个是叫蒸汽火锅。所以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特点。然后还有第二个就是说，你看我们的水根本就是冷的，不需要，根本就不需要说像传统要把这个烧慢慢烧，然后你看我们关掉，第二个就是你看一般的话它要等这个水烧滚了再慢慢的出蒸汽，我们这个只要一设定一个大火，不到3秒钟蒸汽就已经在出来了。这就是所谓的高压快速蒸汽。食物东西差别，就是食物为什么会好吃，就是这个高压快速。